有的时候看起来有一点点凶，但是你人还是非常好的。所以你在门外？对，在客厅，出来吗？你弟弟，怎么没关灯啊？你怎么还没睡？拿点药。你生病了吗？小伤，方便吗？我从哪里？你这是怎么弄的？火车上划的。火车上弄的，你现在才发现？也没有觉得疼，就忘了。我看着都疼了。你是自己涂好药了是吗？对，刚才在洗手间处理了一下。我帮你吧。怎么了吗？很少有人跟我说这话。可能是因为你看起来不太好接触吧。不好接触吗？其实也没有，就是，有的时候看起来有一点点凶，但是你人还是非常好的。好像太短了，要不然我去拿纱布吧，这样的话不太好粘，会粘到伤口。你等着，我去拿。